you 是一朝飞上枝头当凤凰了。皇上封的清平县主啊，今日府上来了这么多贵人，齐家面上也有光。若你再使一些手段，嫁一个王公贵族，就算是当一个妾，我们齐家这些人也是皇亲国戚了。你听到没有，大夫人？这些年你何尝把我当过齐家人？ 当初我和兄长蒙难，你说推开就推开。我娘死后，更是险些被草草下葬。若不是承蒙端妃娘娘的照顾，给了她最后一分体面，恐怕此时她早已是孤魂野鬼了吧？齐主，别以为你当了什么清平县主，就敢这样跟我说话。我始终也是齐府的大夫人，叫你干嘛你就得听我的。干嘛？哎呦！ 哎呀！不准欺负卓儿！你这个臭不要脸的，还敢找帮手是吧？看你还能风光几时？迟早和你哥哥一样的下场。本就没生出心肝肺，还装什么清高？你不配提我兄长！今日起，卓儿可就是清平县主了。再对他大呼小叫的，陛下不会放过你的。好好好，现在翅膀硬了对吧？你厉害了是吧？哼！ 珠儿，你没事吧？啊，芙蓉，芙蓉，你来这儿干什么？哎，你看这个，你记不记得咱俩小时候经常一块打枣？你的运气也太差了，每次都。姑娘，宾客们都等着您了。乐丹，你差人来，把这棵枣树给我砍了。 珠儿，傅蓉你有完没完？啊！傅姑娘、嗯就是嗯，殿下。 你的脚，啊，没事。你的脚这样。 是走不出齐家院子的。疼？不疼？哼！不是不疼吗？怎么可能不疼啊？疼你就叫出来。 还好没有骨折，只是脱臼了。回去休息两日，应该就没事了。多谢殿下。 妹妹，燕世子怎么来了？我听说刘掌柜安然无恙出狱了，我一直想来恭喜一番。只是最近家父设宴在即，我今日可算得空，我就立刻来了。啊。蓉妹妹，你没生气吧？啊，生什么气？啊，没生气就好。你看。 我说你师父总会平安无事的，我说的准没错吧？哎呀，以后遇到什么事，我永远都是你最坚固的依靠。你你来这儿就特意跟我说这些啊？家父寿宴在即，我想把这个请帖送给你，你可一定要来，好好表现，这样母亲就可以接纳你，同意咱们的婚事了。行。 我肯定会去的。嗯，神神秘秘的，又有什么事儿？你说这方圆百里，新都侯府最信任哪家药铺的大夫？啊？那还用说，肯定九叔呗。暂且不说这三九药铺的药材质量上乘，况且啊，他们家祖传治风寒的药方可是远近闻名。听说找九叔亲自熬制的话，药效可是会更好的。前段时间啊。 你师傅还让我替他买药呢。这么说，你也认识三九药铺的老板啦？那肯定了。我有件事要你帮忙。好，没问题。嗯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里面请。母亲，您快看，谁来了？ 见过侯夫人，侯夫人，侯夫人，家父身体抱恙，家母在旁照料，所以不能来访，但是特意嘱咐我带了侯爷最喜爱的玉珊瑚，还望侯夫人海涵。侯爷正在前厅招呼贵客，抽不开身，我就代侯爷谢谢傅大人了。这说起来，若不是侯爷寿辰。 平日还真是见不着你呀、啊，傅姑娘。侯夫人，蓉儿也是今日染了风寒，一直在咳嗽，还望夫人见谅。西河郡主，西河郡主，只是寻常寿宴，送这么多的礼做什么？侯爷大寿，自是应该的。嗯。 是吗，蓉妹河郡主，嗯、傅姑娘，<唉 S 2> 你到底染的是什么风寒？一会儿贵客都到了，你这么一直渴，成何体统？侯夫人，蓉儿患的只是风寒。若侯夫人要是担心的话，这祝贺也祝贺过了，要不我带蓉儿先回去吧。啊、使不得，使不得！这宴会都还没正式开始呢，蓉妹妹怎么能走啊？ 若若容妹妹实在难受的话，哦，燕世子说的是，我这现在走了实在是不太合礼数，要不就找个大夫来看看。若是真有什么影响他人的病症，我再走也不迟。好了，去把九叔请来，为傅姑娘好好看一看。西河郡主，里面请。 蓉妹妹，你随我来一下，我有话要同你讲。你先进去吧，我同他说一说。小姐姐，那你照顾好蓉儿。啊，嗯，蓉、嗯、妹妹，我们去那边吧。蓉妹妹，你当真没事吧？哎，你说我怎么这么倒霉？早不生风寒，晚不生风寒，偏偏生在这个时候。 蓉妹妹，你稍微忍一忍，因为今天来了很多宾客。我知道，母亲最近确实待你有些冷淡，但是她也是为我好，你说是不是？唉，我夹在中间也实在是为难。不过，蓉妹妹，你一定会理解我的，对不对？哦，素王殿下，快行礼。素王，素王殿下，傅姑娘、啊。 脚好些了吗？嗯嗯，蓉、嗯、妹妹，你认识苏王殿下？你们什么时候认识的？你脚受伤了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，我怎么都不知道？就是在清平县主那儿见过一面，不碍事的，好多了。苏王哥哥，你可算来了。啊，西河郡主。苏王哥哥，燕世子和傅姑娘你侬我侬的，咱们就别打扰他们了。傅姑娘好像还得了风寒。 咱们还是离得远一些吧。傅姑娘得了风寒。啊啊啊、苏王哥哥，寿宴快开始了，<我>啊、咱们快进去吧。嗯。你一定要照顾好身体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今日侯爷大寿，这么多人到场，不如雅歌投壶以助兴。哦。郡主的这个主意，可真好啊。好。 嘿嘿，曲红，你快去准备一下。是。嗯，既是投壶，总该有个彩头。那郡主，你有什么好建议吗？今日场中众人拔得头筹者，便将我这玉镯拿去。郡主，好大的手笔啊！这玉镯可是上好的材料。 听闻傅姑娘投壶十分不错，不如就由你我先来开场，我们一人一个镯子当彩头，正正好。郡主，此乃蓉儿的心爱之物，拿来做赌注有些不妥吧？不过是添个彩头罢了。你们若是想要，倒可赢回去就是了。郡主如此强求，未免不妥。有何不妥、啊？莫非傅姑娘是害怕了？哎，呃，你们呐？郡主想投壶比试。 那比一比便是了，傅姑娘，你若是实在是不想比，既是如此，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好，那咱们大家伙儿都去看投壶。西河郡主有出十算。 西河郡主连中五算，两箭共计十五算。啊、有请富蓉姑娘。蓉妹妹，加油！富蓉姑娘有中贯耳二十算。 芙蓉姑娘连中贯耳二十算，两件共计四十算。该 <laughs> 你了，傅姑娘，这样比下去意义不大，不如我们试试蒙眼投壶。啊！西河郡主有中双耳四十算，四件共计五十五算。 龙姑娘，零算。怎么，傅姑娘自知比不过，所以直接放弃了？啊 有中贯耳二十算，四件共计六十算。芙蓉姑娘胜，这不算。算哥哥，你怎么能这么帮他呢？你的手镯我不要，你把我的还我便是。哼！我好了，郡主自然会将手镯还你。 九叔已经到了，你同我过来吧。富蓉你可真是做的好啊！哎，一点爱好不算什么，哼，蒙着双眼都能投中，真是让我意想不到啊！ 夫人，可否借一步说话？容妹妹，别跟我母亲置气了，你放心，准没事儿的。她怎么了？确实是风寒，只是我发现，哎。 这是关乎一个女子的人生大事，快说呀！傅姑娘还有一个病症，这个病症对她本人无害，只是她乃是基因体质，十分罕见。但凡此种体质，只怕将来无法生育。呃，不不，恐怕所生的皆是千金。 我知道了，你先退下吧。芙蓉，你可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？嗯，你目无尊卑，顶撞郡主，大庭广众之下同肃王牵扯不清，我们信都侯府，我们燕儿的脸都让你丢尽了。母母亲。 如妹妹，你快认个错呀！这投壶比试怎么就是顶撞了？我我不要说了，不要说了！我身体不适，我的剑掉地上了，素王殿下帮我捡起来，怎么就是牵扯不清了？那怎么也没见燕世子上来呢？我燕儿，过来！ 好一张利嘴啊！合着还是我们燕儿的错了？哎，我可没这意思啊！我就是不知道自己错哪儿了，也不知道怎么就给新都侯府丢脸了。我们傅家是跟新都侯府有交换过更帖，但你们也没正式提亲啊！我跟燕世子也毫无关系。芙蓉，你是想借着今日的寿宴逼我们早日提亲是不是？我告诉你。 你的算盘打错了，侯夫人，我可以进来吗？进来吧，阿姐。侯夫人，当年是老侯爷同我祖父订的两家娃娃亲，这些年来。 傅府自知两家差距越来越大，从来不曾主动提起这桩亲事。是信都侯府旧事重提，主动向蓉儿索要的更帖。蓉儿同晏世子也更是没有任何交集，没有一丝僭越。就连此番参加寿宴，也都是信都侯府相邀。难道这般羞辱？ 便是信都侯府的待客之道吗？萱、哎、姐姐，萱姐姐，你快别说了！我母亲她不是这个意思，你就别火上浇油了。你们姐妹俩真是可笑。我本不想提及此事，现在也不必替他隐瞒了。方才九叔已经帮他诊断过了，他乃至阴之体，将来不可能生下男胎。燕儿可是我们信都侯府的独苗，将来的信都侯夫人连个嫡子都生不出。 怎么，你觉得自己还配吗？哎，我觉得侯夫人你说的太对了，我真的不配加入新奴侯府。那什么，这这是世子的更帖。夫人，你把我的还给我吧。从此以后，咱们两家就当这件事情没有发生过。说妹妹，别这么冲动啊！母亲，他不是这个意思。来人，不要退婚，我不想退婚。母亲，给我将他的更帖取来。